创意理财尽在运通。全国投资者欢迎收看今天的金钱道。那当然先恭祝一下全天下所有的父亲节朋友们父亲节快乐哦。那当然这个很多朋友会在今天提前过嘛齁。不过讲到这个投资朋友心里最感觉到快乐的其实无非就是赚钱哦。那当然就是说这个全天下当然不是钱最重要。因为你今天看看陪伴在你身边这些珍惜眼前的人你就会有自然而然的知道世界上什么最珍贵嘛，对不对？不过如果能够加上这个操作绩效更好，那对那个气氛的欢乐哦，一定有这个加强的效果。那最近当然很多投资人就是有一个问题，显然今天又被嘎空了嘛哦，看空的或者是不敢进场的哦，在这边都遇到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现在9000点了，我进场会不会太晚哦？其实我跟各位讲哦。我们最近有接到几通电话，也是爸爸打来的哦。他其实有跟我讲说，蔡老师，我不是不想进场，我是很担心这个市况。如果我现在9000点才进场，那我儿子还小，还在念那个国中嘛，眼看以后还有高中跟大学要准备，然后还有一个老婆要照顾。那如果我现在9000点进去，万一拉回受到伤，那请问一下这个家计怎么办，对不对？就是也有这种想法。所以其实我的逻辑哦，就是说，很郑重的告诉各位哦，我觉得很多人不敢进场，你有你的因素，我认同，我可以理解。那但是现在我有一件事情要跟你讲清楚，就是说，为什么我说绝对可以进场？原因是在哪边？因为你今天做的是股票，而不是指数。我举一个例子来说明现在的立场。我问你一件事，菜刀危不危险？你若去摸他的刀锋，你当然危险嘛。你抓了菜刀的柄，怎么会危险？我问你，剪刀危不危险？你用手去给他剪，当然危险啊。但是你如果拿在这个剪刀的这个柄的握把上，你怎么会危险？你不会危险啊。他说，今天9000点，你去追那种已经涨10倍的股票，对不对？你当然危险啊。你今天去买那种底部刚上来的股票，同样是9000点，你怎么会危险呢？这样子简单的说明，大家可以理解到，就是说，所以我们知道现在这个时间点，你站在资金的角度去思考，我们说你买刚刚起涨的股票怎么会危险，对不对？今天很多父亲节去庆祝的，我们家的朋友开心的要命哎，真的啊，多开心啊！光一档阴历就做到那个啊，周20啊。你看哦，今天涨67点，关键今天礼拜五哦，它这个已经嘎空了，因为这是资金行情哦。那资金行情在资金没有退守台湾之前，它都会一直源源不绝的进入。那你看今天台币又涨，它钱就一直进来。美国只要不升息，那你看到欧洲国家只要持续负利率，钱就是一直进台湾。其实我可以跟各位讲哦，你今天可以放弃这个行情，你都不知道你自己失去的是什么。你若放弃这个行情，你失去的是你无法想象珍贵的东西。我先给你看一个重点，我6月的时候说金钱道我们有三大预言，现在已经8月了嘛。当时我说英国脱欧是假议题，那是骗小孩的，全台湾所有的媒体90%以上每个都告诉你英国脱欧，英国脱欧，英国公投，英国公投。我当时跟你讲说周20万，你认真做，你就是每个礼拜把自己目标放在周20，不要去管这种假议题。事实上证明了啊，这根本是骗人的啊，根本是拿来骗人用的啊。很多财经的专家装作自己好像很有财经的知识，为什么？你去看那些财经节目，找很多来宾来，你一嘴我一句，讲的好像跟真的一样。实际上哦，你可以看到，去跟着他们的股票做看看，烂死了。为什么你知道吗？像我自己也是财经节目的时常受到邀请的来宾，我现在都跟很多单位讲说。我哦还是有空再去的，不要这个天天去这个财经节目里面跟人家讲一些有的没的。因为为什么哦，有的时候你在讲那些国际的总经大事的时候，它不见得能够反映在你的股票上。那你在讲这些危险的议题的时候，你搞得人心惶惶，反而是没有买进股票。所以我觉得真正要帮助到你，因为我
我答应过我父亲嘛，我爸跟我讲说，你要去当投顾可以，你就是要当个真正能够帮散户的人。我左思右想，你说我帮散户，是跑去人家来宾当领个通告费呢，还是我认真做我自己的节目？当然是我自己的节目比较重要啊。所以我当时说，这个根本就是假议题啊，我懒得去讲这种东西，浪费时间呢，真的啊，浪费多少时间？那我说下弯长达一年的年限将在七月翻扬，这验证了啊。那老师，你为什么六月可以预告它七月会翻扬？这个你要设计过程式你才会懂啦、啊。我没有办法三言两语讲给你听啊，但是我可以跟你预告啦，这个你可以验证。再来就是一万点嘛，好戏还在后头啊，对不对？六月我就讲了，人生当中最宝贵的是什么？你看你错过了七月，这多好赚的一段。八月每天斤斤涨，不要说周周二十万，买对股票天天二十万都有机会。人生当中最宝贵的是你的技术人脉还是你的存款？都不是，是机会。你的基本面、技术面都可以去学，你的人脉可以去建立，你的存款可以慢慢来，但是机会错过就没有了。我看这一次的台湾的机会哦，台湾大概这六十年来只有两次，一次是民国72到76年，那一次疯狂的资金潮。你们在小的时候还记不记得，台湾台币那时候是40块，盯紧美元。后来美金进来台湾以后，整个台币大升值，造就了民国70几年疯狂涨到12000的行情。这一次的资金潮就跟当时差不多，全球的热钱往台湾跑，所以我告诉你，指数会看到你不可思议的价位。那么如果你错过的话，这辈子恐怕没有下一次，因为60年来就这么第二次，除非你能够活到180岁。我讲实在的，我没有骗你，除非你能够活到180岁，我相信台湾目前还没看到180岁的人。以后这个科学更进步，我不知道，目前没有。所以要好好把握，是你人生当中最重要的一次战役啊。那你错过了呢？你错过了就是机会，发财的机会，翻身的机会，晋升为3000万、5000万，甚至于8000万的富豪的机会。好，那我们来看到今天盘面的重点在于季节性因素进来了，进入了这个暑假，我们看到游戏股全面的在这个地方进行补涨哦。那第二个重点，我们回到这个，我们讲就是说有量能的股票，像包括这个汉科哦，同样也是在低价位的股票能够攻涨停。那回到我当时说的，你要站在资金的角度去思考，对不对？资金认为有进有出，可以买得到这种股票，只要是名门正派都会往上做攻击。所以现在你可以看到，几乎是我们讲就是说多头可用之兵啊，很多啊。但是我们说弱水三千，非常多的股票你也不用做那么多，你就做一档就好了。实际上你也只能做一档啊，不然你能够做那么多档吗？做个3档5档，你打散你就看不到绩效。那周周二十万的一个重要精神就在于说，我们不去管这些行情，因为那些行情不是你的重点，你的重点在于买到什么底部刚起涨的股票嘛，对不对？从底部把它养大，然后看着自己周周20万、20万、40万、60万、80万、52个礼拜以后1000万就是你的嘛。所以这个目标要怎么达成？当然我们要找寻几个方法。第一个，我们说像金策，它就是有机会来挑战台湾的股后。那这种机会当然10年来可能只有1-2次，所以你错过当然就很可惜。那有的人就说，老师，可是高价股我不敢做嘛，对不对？那我说300万的资金怎么做？像我们那几个好朋友，小老周，我跟他讲说，你300万的资金做2张啊，2张上来1张8万，3根上去也是20万啊，对不对？那今天当然是不能追啦，因为我昨天已经预告了嘛，今天谁会出？当然是昨天套牢的人今天会出啊，因为昨天有人追高嘛，所以明天一开盘就会想出啊，所以你盘中急拉的时候他解套是不是就出了？所以你盘中去追就遇到什么冤死鬼掉下来，行情不是这样做的。这就是为什么有的人说基本面很好的公司你还是赚不到钱，因为你乱做啊。那我的做法很简单，挂牌4个月，总计买进14次，全数获利做续报。这种股票就是要趁别人怎么样拉回，有人在斗单停损的时候拉回，等人家停损的时候，那有人要去追高嘛，等到下个礼拜斗单停损的时候我们进去接，然后准备往上再攻。外资就是这样做的、啊，等到跳进场追的都这个认赔以后，我们就准备继续攻嘛。那么养对一档股王股后胜过1000次来回操作，
五个名额专人通知买卖跟加码点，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要专责来带你做这一档股票，来带你做这些股票啊，应该是说这些股票，因为你等它在整理的时候，我们就会去做别档了。大力光不可能永远是台湾的股王，当新股王诞生的那一天，你是已经赚了3000万，还是看了一场好戏？自己想想这个问题，对不对？每一次都说哇，这档股票怎么样，那档股票怎么样，当初怎么样？我告诉你的讲当年都没有用。3年之后，如果有新股王诞生，我希望你已经赚到8000万，离开这个市场。那么股后大卫群雄争夺刚刚开始，遍地开花，四处点火，这个时候是你的好机会。那我们看到，如果你不相信的话，保亚，对不对？也是一样啊，外资锁码，你自己看，这个9.6亿的股本不到10万张，外资买了快要3万张，这当然是锁码、啊，跟金策一样啊，都外资锁码、啊，这个外资锁码、啊。你只要咬对一档股票，这辈子翻身了，赚他个3000万离开股市，对不对？赚他个5000万买一栋房子，赚他的3亿带着现金离开股市。买名门正派的股票就这个好处：第一个，股价稳定，不会暴涨暴跌，随时进随时出，非常有效率，持股有信心，不会跟主力勾结，对不对？这就是我们买名门正派的好处嘛。那我们来看，像帮当时跟各位讲新埔，我们预告有啊，没预告我不姓蔡嘛。对不对？这没预告我畜生啊！我告诉各位哦，这种股票，你说它不是名门正派吗？跌这么深，打了3个月的底，外资底部在这边加嘛，对不对？今天那个谁也上来了、啊，景德啊，有没有？3152景德啊，微微的上来了、啊，这也是我有预告的啊。这都是大跌一段以后，在底部外资增加，早动晚动，迟早的事。很多股票都一样，早动晚动，迟早的事。资金行情，你要站在资金的角度多思考。这是我独门绝学告诉你的一句话。你不是站在你的角度思考，你不是站在我们讲就是说一般分析的角度做思考，你要站在资金的角度做思考。如果你本身就是钱，你会往哪里跑？往塞得下你的地方跑。你要把钱当作有生命，这就是我们这一次为什么会赢，为什么我们友达也赢，为什么美绿也赢，为什么广宇也赢。为什么告诉你这个地方底部低基期，所有名门正派有赚钱的公司全部一个一个会往上走？你不把握这一次强大的机会，你就太可惜了。因为大家抱怨量能少啊，不到1000亿，可是好股票的量能不但没有减少，还在增加，减少的是那些投机股，对不对？所以我们今天就跟那个罗小姐讲，你看罗小姐她昨天打来说她2张那个金策嘛，要不要跟着我买卖加码点？我说你2张先报了，你不用加码，因为短线追高的人他会受伤，这种现象我看太多次了。就像有的人做大力光当冲每次都输钱，有的人去做那个汉维科来回操作每次都赔钱赔一屁股，可是这两档股票真正做大波段的，每个都是赚了5000万、8000万、9000万、1亿的都有人在，他们怎么成功的？很简单，你要追的时候不能追，别人追的时候呢，等他们停损你再低接，这就是我说的啊。那罗小姐说，那既然如此，老师你专责买卖点操作，可是我既然已经来你们这个同班同学了，那我来你们这一班上到底要怎么样做进出？很简单啊，你买了2张对不对？你是不是还有100多万？你这100多万先不要去买金策，跟着我买英利啊，对不对？这很简单的道理嘛。现在只要有未纳量的股票群起而攻啊，同样都是3位数的。那我说英利很简单，我问你一件事，我说维生可以400块，第一季才赚3块，对不对？同志第一季5块钱，给他500块，那就算了。我问你一件事，英利 TO1 出给这个北京奔驰，对不对？就宾士啊，面乳啊，它是它的一个搭配原厂出货的零件供应商，对不对？为什么你告诉我所有的汽车零组件，要么400，要么500，第一季也不过3块5块，英利第一季赚3块，你说它股本也不输人家啊？他营收又比人家高，然后呢，在这个地方竟然股价只有100多。罗小姐一听，蔡老师，我相信你，二话不说，先不这个本来要这个去追那个金策，我说我把它挡住，金策等拉回，等短线客停损以后我们再进场。你那100多万现在买英利，人家刚开放信用交易，你不买，对不对？你看嘛，当时买在178，今天最高来到哪里？昨天涨停板啊，最高来到哪边？203。一张超过20几块，10张多少？投资朋友们，20万，一天达成啊！你看罗小姐，周周20万，礼拜四、礼拜五20万达成，
他跟我说他一句话，他说我要跟我老公今天去吃大餐，我觉得他平常照顾这个家很辛苦，你看多棒，对不对？今天如果换做罗小姐没有赚这个钱，就算她有心想要体恤她老公，说真的她也没有能力去做到。所以我告诉你，你要孝顺爸爸，你要体恤你老公，最好的方法就是你赚到钱，对不对？全天下的父亲，我要帮你赚到钱，你才能够照顾全家人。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一次英丽太成功了啊，太成功了啊，对不对？等到英丽蹦蹦蹦三根上去，对不对？大家来追英丽了，哎，我们再把这笔资金呢，回头来做这个金策的低点，这样不是完美？所以我才跟你讲嘛，吼，这一次我们成功的道理。不过投资朋友们，很多人在讲说，老师你真的做的实在太漂亮了，可是我觉得真的太可惜了，我都没有跟上。我告诉你们，你们不用担心。为了要让全国的父亲来做见证，像我爸爸是离开的比较早，他我相信他在天之灵看到我现在的表现，一定也感觉到很欣慰啊。那么我今天就开放所有来电一起来跟我体验，大家仔细听清楚吼。这一次我们强调的叫做什么？底部起涨，对不对？刚刚起涨，刚刚转强，这是我强调的嘛。而且是名门正派的股票，有 EPS 的股票，对不对？所以你看哦，从友达、美绿、广宇一路这样做下来，你看这一次包括高价股在内，你看这个金策，你看这个盈利，你们当当见证我们的威力。我现在哦，开放一天，就是开放这个周末哦，所有来电的朋友一起来让你们体验。下个礼拜一不是父亲节吗？你们希不希望父亲节当天有一档涨停板来跟你们一起庆祝？如果你希望这个有一档涨停板来跟你庆祝的话，你今天机会来了。我们下个礼拜一这档股票，我们的目标是买在平盘附近，然后呢尾盘能够攻上涨停板。那么这档股票如果我们成功了，你们没有见证到不是很可惜吗？所以唯独在周休这几天，因为下个礼拜是父亲节，对不对？为了要让父亲开心，为了让大家一起跟我们同欢，好，今天所有拨电话进来的朋友，这张股票我让你带回家，跟我们一起体验，下个礼拜一一起进场。下个礼拜一父亲节当天，从平盘附近有机会直接攻上涨停的股票，那你记住哦，如果你当时有跟我们一起赚到的话，你一定要一起来见证，告诉大家这档股票是振华给你的，答应我好不好？那么这档股票你就把它带回家。我们先进一段广告，稍后一下回来。地震了，怎么办？一趴下，二掩护，三稳住抓住桌角。更多防灾常识，请上台湾抗震网。2362-8000。2362-8000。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让自己沉淀，享受这片刻的宁静。 Choose your own life， 鹅牌气密窗。欢迎大家回来哦。
那么其实我在做这个投顾的时候，那当时我父亲当然还在，他答应我来这个行业，他对我只有一个条件，就是说你不能欺骗，然后你要帮助那些真正没有办法赚到钱的人，你不能去帮那些狗逼道造什么主力出货外面听来的那种乱七八糟的东西。但我当时我有答应我爸，可是我那时候心里在觉得说，我一生正直，如果我学你，那最后我会在这个市场上得到我应该有的成就吗？可是后来事实证明，我父亲教的是对的。你看全世界所有的市场上这些真正有成功的，到最后走的都是光明大道，你走那种羊那种什么狗逼道造，走那种摸黑小路的，到最后不是抓了抓，关了关，再不然就节目都不见了。所以我在这个地方非常感念我的父亲，我特别写了一封信吼，给我在天上的父亲，跟大家一起来分享。父亲大人，您走了已经十年，我一如往常哦，在这个地方跟你一起分享我的成长。那么因为每年哦，在这个地方我心里有一些想不开的，或者是我有一些疑惑的时候，或者是我有什么心得，或者是我有什么成就，我都会写一封信跟我爸爸一起来分享。前几天呢，那因为我爸爸以前是长官哦，他是一个主管啊，那么他有一个下属啊，就是这个仁山的，我都叫他叔叔啊。那这位仁山叔来电打到我们家问候妈妈，就我妈还在嘛哦。那这个时候我很感动啊，为什么你知道吗？我才发现呢，这个爸爸，父亲您以前的下属尊敬你，并不是因为你是他的长官啊。那我以前以为都是这些下属啊，来我们家这个拍马屁是因为要拍我爸的马屁，我发现不是这样，因为我爸其实也很讨厌拍马屁逢迎作假的人啊，所以这些下属呢，他们在这个地方是因为真正的你的为人敬佩你一生正直。为什么这样讲呢？投资朋友你想想看，我爸都已经走十年了，这些下属呢，如果只是为了拍马屁，根本不会来问我们家的死活啊，对不对？怎么会来问我母亲好不好呢？所以这些人都是真心忠贞不二的跟着我父亲，那也唯有我父亲一生正直，生命的价值不在于长跟短，对不对？而是在于这个意义，就是因为你的做人啊真的成功，大家才会这样子跟着你，你走了以后还会来关心妈妈好不好。非常感谢你当时的教诲，如今我才知道你教的真的是对的，诚信文本，绝不诈骗。因此我一生当中做投顾哦，完全遵照我父亲当时一生做人的原则，虚怀若水。为什么呢？投资朋友们，反求诸己，当别人在攻击我的时候，我从来不回嘴。所有的人在嫉妒在羡慕我们股票最强的时候，我们认为我唯有拿出最好的绩效，我不是跟着你们在那个地方唇枪舌战，唯有这样所有的散户才会真正的受到我们的帮忙。如今呢，我们已经小有成就，不过呢当然还不够，这只是我们当时我父亲对我期待的一点点而已，这个部分我没有让你失望，但是呢我还要继续更加努力。那当然最后帮助更多的散户，帮助更多的投资人，带着几千万，带着上亿离开这个市场，对不对？然后我要跟我爸爸讲，我会好好的照顾妈妈，请你千万不要担心。这就是我亲笔有没有在这个地方跟我父亲讲了一段话。我不会在这个地方告诉我的父亲说，我现在已经开宾士、玛莎拉蒂、保时捷，我现在已经住豪宅，这都不是我要跟我爸爸讲的。重点是我要跟我爸爸讲一句话，我相信我父亲在天之灵看到了，我们诚信为本，我们做到了，我们做名门正派的股票。可是投资朋友们，我希望我父亲对我的期许能够跟着你们一起分享。来，这一档股票我爸爸在天上也监督我，开放周一一起来电。那请听我说哦，这个周日这两天啊，也就是我们的周休二日，只要你拨电话进来，我们礼拜一可以让你一起体验。因为礼拜一是父亲节啊，是不是父亲节？没错嘛，是父亲节啊。但是礼拜一早上你想象一下，如果你可以买在一档平盘附近的股票，对不对？如果你可以买在一档平盘附近的股票，然后呢这张股票能攻上涨停的话，那是不是非常好的一个机会？所以只要拨电话进来的朋友，没有做到盈利的朋友，没有做到广宇的朋友，
没有做到美丽的朋友，那么你务必把握礼拜一这档股票。但为了要让大家一起体验到，一起分享到，为了要完成我父亲的谆谆教诲，让你能够一起享受，今天我开放只要来电的朋友跟我们一起体验，下个礼拜一父亲节当天来这张股票，让你带回家，目标涨停板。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地震了，怎么办？一趴下，二掩护，三稳住抓住桌角。更多防灾常识请上台湾抗震网。3628000。3628000。台北市有线电视新选择，北都数位有线电视挑战台北市最低价，平均月付350元，立即享有全数位高画质影音、高收视率频道，通通有，再送数位机上盒，现在就换北都数位有线电视0809-096-111，早鸟申办更多优惠哦。北都超值优惠双响炮，新时代光纤标网加数位有线电视，平均月付真的只要690，加一年再送数位有线电视3个月，多人多机同步无线上网，全家吃大饱，免装机费、设定费、保证金，再送 WiFi 分享器和数位机上盒，0809-096-111。